行兔兔，我是尼克爸。那我们这一次又要来开箱喽。那这个是一个我已经想了很久很想买的一个东西。那这一次趁着1212的活动有一些折扣，那我就买了这个。还没有开箱，对。那我们来开开看，我这次买的什么？好大一箱，先把它放旁边，一样拿出来。这边有一张出货单，这个我是跟 PC Home 买的哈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对，就是这个 Sony 的 RX100M7， 对，我这次买的就是这个 Sony 的 RX100M7。那它这一次是一个组合，那在这一次的活动的话，买的话会有多送一组电池，还有充电组。那这一次我买组合它总共有给我一个这个是清洁组，还有这个 Sony 的这个是叫做相机握把，还有这个就我讲的这一次的活动的这个充电组，还有64G 的记忆卡，然后还有送了一条背带，还有最后一个赠品是这个 USB 的充电扇。那全部就有这么多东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样，就是这个相机、充电组，还有这个清洁组、背带、记忆卡、握把，还有这个 USB 的充电扇。好，我们先把其他东西都拿到旁边，那我们等一下直接来开箱这个 RX100M7 的本体，然后顺便来聊一下说为什么会买这个 RX100M7。好，大家来看一下哈，那这个就是我这次买的这个 RX100M7， 那大家可以。这个 RX100M7 这台真的还蛮高贵的，那我这个是从 PC Home 上面买的。那如果你是现在到 PC Home 的网站上，你会发现一个很神奇的现象，就是在 PC Home 上面的 RX100系列，现在是一直从 M3、M4、M5、M5A、M6、M7 都有在卖，可见这个是一个非常热销长销的机种。那其实呢，我这次会买这个 M7 也是在那个 YouTube 上面看到很多那个人的开箱影片，还有大家实拍的照片，觉得这个还真的不错。那我本来是在考虑是RX100 的 MA 或者是 RX100 的 M7 这两个在考虑到底要买哪一台，因为 RX100 MA 现在其实它已经进入到价格的甜蜜点了，它其实价钱已经算是。虽然是贵，但是它已经便宜很多。那这个 RX100M7 其实价格还蛮高的。那不过因为这次有这个活动嘛，它有多送了一组这个电池充电组，还有送这个握把。那再搭配上那个 PC Home 有那个信用卡折价金的活动，所以牙一咬就买下去了。对，然后就买了这个。RX100 的 M7， 那对我刚好谈到说，为什么我在 M5A 跟 M7 之间会去做考量呢？其实 M5A 跟 M7 最大的就是那个焦段的不同嘛。那我们知道 M5A 它的焦段没有那么长，我们来查一下哈 ，M5A 的焦段，而且现在的价钱是23,500多，在 PC Home 上面 ，M5A 它的焦段是看一下哈，没有记，它是。可以从看一下，它
它是 f1.8 到2.8，然后它可以从广角到就是它的光学变焦是3倍，对，光学变焦是3倍，所以说它就是大概没有像这是24到270，那这个是从MA 只有24到70，所以说以焦段来讲的话 ，M7 比 MA 多了很多。不过 M7 它因为它的焦段变长从24到200，那所以它的那个光圈相对也变小了。那它的光圈只剩下了看一下哈，它的光圈就变成 f2.8 到4.5。刚刚记得嘛 ？MA 是 f1.8，那可是这个 M7 只剩下 f2.8，大家也知道，像这种1寸的小相机，那个光圈的大小会影响到它那个在低光源的成像品质啊。不过我后来考虑了一下啦，因为如果说真的是在低光源的情况下呢，我有这个手机这一台 Note 10在低光源下可以，就是像我们如果说是在餐厅里面拍照的话，我觉得用 Note 10这个拍起来很棒。对，那这个呢 MA， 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个 RX100 的 M7 呢就可以补足我在旅行的时候，有时候想要望远端，因为2470跟20200，毕竟还是差蛮多的。那20200就可以捕捉到更多就是更远的景象呢，像是有的时候前面的人很多啊，我没有办法站到很前面去，我就可以用这个比较长的焦段来做这个拍摄。那我们现在来把这个我们来开箱，我们打开来，这个什么保证书、说明书。好，这边，然后拿出来有一条 USB 的充电线，然后这个有一个 USB 的充电座、充电头，然后呢，旁边有一颗，这个是 M7 的本体，我们等一下打开。里面还有一个东西我还没有打开来，就是这边有2条背带绳，然后还有一个电池，所以这个还有一条看到了，还有一条手的系带，那这全部打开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们来把这个 M7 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RX100 M7，大家可以看它真的很小，用我的手掌来做比例尺，手掌这么大，这么小的一台相机，然后1寸的感光元件，然后索尼的黑科技一大堆在里面，这是蛮厉害的。好，再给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机顶，然后这个是功能拨盘，然后这是开关，我还没有装电池，然后这是放大缩小 Ring in Remote， 然后呢，它这个强调的是它的翻转镜，可以翻到这个上面，然后我们拍摄的时候就可以这样对着自己拍，对着自己讲话，我可以看到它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最重要的是这一次多了一个这个麦克风的接头，所以说可以解决掉那收音的问题。我在这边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个麦克风的接头，麦克风的接头，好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？麦克风接头，好，然后。下面这个是它的多功能，它上面写的是 Marti 多功能接口，然后下面这是 Mini HDMI 的接口。好，然后我们转过来看一下，
这个就是它的这个功能转盘，还有一些功能键都在这边。然后它的录影键是这个也是为人诟病的。它的录影键超小的，就是说你要录影的时候要比较不太好按啊。然后它这个是可以去设定它的功能，我记得在别的影片上面有看到。然后这个是蔡司认证的镜头，然后这边有个 T-Star 的标志，大家没有看到 T-Star 的标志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把这个 One Push RX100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标签，说明了它的功能哦。那它有几个功能，就是像这个是它有一个 Viewfinder， 然后它可以那个转180度，然后它有眼控对焦，然后这次又多了新的眼睛的宠物的眼睛对焦。然后开关在这边，好，我们准备把电池放进去，我准备开机。好，电池放进去了。好啊，我们来开机。好，开机喽。对，那个开机的样子是这个样子。OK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这样可以自拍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哈。好，我等一下再把这个画面切过来。好，它这边显示没有记忆卡，等一下我来去装一下记忆卡，就可以同时的看到这个画面。哇，这样蹲着手就穿。好，那这大概就是我这一次的开箱。那如果大家有什么对于我这个 RX100M7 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大家都可以在下面的讨论区，我们大家可以一起讨论一下。我们来讨论一下为什么你会买 RX100M7 啊？对，这最吸引你的功能是什么？其实我 RX100M7 最吸引我的功能就是第一个就是它是24到200，这种等于是9倍的变焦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它这一次新增了这个麦克风的接口，那我就可以外接麦克风。好，那再来一个是它那个眼控对焦跟即时对焦功能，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黑科技啊，非常厉害。那虽然说 RX100MA 就有了，不过在 M7 据说是更进化了。如果有 MA， 同时也有 M7 的朋友，那如果你有分析比较的话，也可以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一样，这一次就是我买的组合就是这个RX100M7 加这个电池组，还有这个握把。对，好，对，我现在有发现一件事情，在这个原来的组合里面没有充电座所以说原本的这个 M7 它是直接用这个 USB 充电咯。对，直接就是靠 USB 来做充电，就是靠中间这个吗？对，靠这里是直接充电的意思咯。那我这一次买的这个组合有这个，好，拆开来看一下。对，这个，据说这个也是一个好东西，就是很小，你把电池放进去里面，电池这样放进去，然后这边接着你的行动电源，就可以充电了，这超方便的。就是你出去玩的时候没电，然后你赶快把它放进来，然后插上你的行动电源，丢进你的包包里面，它就可以继续充电。充饱了，换一个，
继续玩，继续用，继续使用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是手机握把，因为其实大家可以看哦，这个 RX100MA 它这个很平呐、所以说有些人说它手很滑，所以这个很奇怪哦。Sony 嘛，连这个也是要跟你收一点钱，这个为什么不要一开始付就好？就付这一块手机握把，然后我们可以把它贴在这边，对，贴在这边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贴在这边，这是没贴，这是有贴，然后贴起来之后，那你的那个手感会好一点，你这样握着，对，就比较好握。我本来这样平平的、滑滑的，然后加这一块会比较好握，对。好，那这个Sony这个要钱的，那不过这一次的组合是一起送，所以这一次就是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3样的组合，还有刚才那一大堆的赠品。好，这是我这一次Sony RX100M7 的开箱。好，那今天的开箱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，还有按赞、分享，然后打开小铃铛。那我后续会去针对这个RX100M7去做一些测试。那我也会陆续的把这些测试的影片放在我们的频道上面。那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继续追踪，继续来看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喽。